奖励时间到。我再说一遍，我不喜欢男人。那我是女人。你真是毫无廉耻！在床上讲什么廉耻？林先生，股东们要求您对徐秋闯进公司的事情做出解释，要临时召开董事会。你们，你误会了。滚出去！再看挖了你的眼睛！这么强烈的占有欲，果然还是个孩子。我要的钱1分都不能少，不然咱们就这么耗着，哼，看谁能耗过谁。你给我闭嘴！闭嘴！闭嘴！不好。没事。英俊哥，下次要是再受伤，我要生气了。不碍事，只是铅笔扎了一下。那个女孩呢？在旁边的房间，有医务老师陪着。我都是为了他好，他为什么要这么对我？我可是他的妈妈。我早就说过了，是你自己的孩子的问题。他这样情绪失控已经不是1次2次了，好几个同学都被他攻击过，谁还敢接近他？你不去带孩子看病，还要来学校讹钱，不知道怎么想的。我只是想用这些钱给他转学，让他去新学校之前能体面一点。我有什么错？哼，不体面还不是自找的。你们2个就不要再吵了，不管怎么样，还是等叶瑶情绪平静下来再说吧。这3位是负责调查胡玉案件的警员，本来应该让叶瑶配合询问的，只怕现在……如果叶瑶有严重的情绪障碍问题，恐怕我们要着重对她展开调查。什么意思？你怀疑我女儿是杀人凶手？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！您先别急，只是例行调查，并没有别的意思。不可能的。虽然叶瑶这孩子有些问题，但是她不可能杀害胡玉。胡玉是她在学校里唯一的朋友，没有人对她比胡玉更好了。经常看他们2个同进同出，应该是关系很好吧？每次叶瑶跟人发生矛盾，都是胡玉在帮忙劝架。胡玉人缘很好，从来没见过他跟人红过脸，不知道为什么非要跟叶瑶玩在一块儿。胡玉在学校里有和谁发生过冲突吗？没听说过。他对大家都很好，经常带零食什么给大家分，平时好像也从来没犯过什么错误，给人印象不太深刻。我想起来了。运动会的时候，向老师的名牌手链不知道怎么就丢了，后来我看到胡玉偷偷去办公室把手链还给了向老师。胡玉偷过东西吗？当然不是，胡玉很乖，他怎么敢偷东西啊？再说，看向老师的态度就知道啊，肯定是胡玉替叶瑶背锅。那次之后，向老师对叶瑶的态度就比较，算是冷淡吧。确实是叶瑶，胡玉当时说是自己拿的，但是后来我去调了监控，拍到了叶瑶偷东西的画面。我本打算找他家长聊一聊，但你们也看到了，叶瑶的家长是这种情况，通知家长，恐怕只会对孩子造成更不好的影响。那您知道胡玉为什么会跟叶瑶这么要好吗？不清楚。今天的调查就先到这里吧，辛苦您了。配合警方工作是我们应该做的。不好意思打扰一下，请问高一3班怎么走？高一3班。我是公交司机，你们学校有个学生落下了药品在我车上，我就知道是高一3班的，好像是姓胡，名字想不起来了。我查过许久，他目前是5联会一个堂口的老大，专靠色情产业和网络博彩业营生。虽然在5联会里地位不高，但是因为很会赚钱，帮派的人都对他十分客气。听说13岁就开始帮帮派做事，是个非常危险的任务。留他在您身边太冒险了，况且他还对您……我留下他还有用，至少您绝对不能跟他独处，免得他又做出什么逾矩的事情。小孩子都是一时新鲜，你不搭理他，他自然就没兴趣了。您被保护得太好了，像他这种刀剑铁血的人，不会懂什么礼数的。知道您今天临时形成的只有董事会的人，
难道是他们派来的人？先不要太早下定论。保护林先生。是。根据那个公交司机说的，他见到胡玉哮喘发作，倒在公交车站，在旁边试图急救的人就是叶瑶。车上没人了，我送你们去最近的医院。可见叶瑶也不是个冷血的孩子。那要看验尸结果。如果和我猜的一样，真正的死因不是血液倒流窒息，而是过敏性窒息的话，那唯一知道胡玉有哮喘病的叶瑶就有很大嫌疑。怎么了？我能不能耍个赖，先问问结果？你看出凶手是谁了吗？我能通过观察看出谁是心理变态，但不是会算命啊。哥哥是不希望叶瑶是凶手吧？我能理解叶瑶的绝望，所以更不希望她被痛苦打倒。你知道艾草的花语吗？不要将痛苦加在自己身上。但艾草花粉也是秋季最致命的过敏源之一。有人进来过。嗨，小表弟。啊，不对，以后要改口叫乖儿子了。这个人我在资料里见过，是武联会的人。林墨怎么会和帮派的人纠缠在一起？你来这里做什么？林周燕被绑架了，你现在被黑白两道盯着，冒险露面就为了他？他们是冲我来的，目的当然是为了找到你藏起来的那个牧师。告诉我牧师在哪里，我立马就走。牧师是筹码，不可能告诉你。况且你就算把他送过去，宋议员也不会放过。无所谓，那我就去跟你爸爸殉情吧。你说话好恶心，我甚至不想帮你。嗯哼。确定是他吗？没错。现在就动手，免得徐峥那小子找过来的时候麻烦。徐秋，难道不是绑架，而是帮派恩怨？住手！蠢货！我费了这么大力气给他弄过来，你当我就为了那一点人头费吗？对不起，大哥，给我盯好了。是，大哥。这里到底是什么地方？单纯绑架的话，对方很快就会联系我们勒索赎金。但如果是冲着你来的，他们是不会让你带着活人回去的。你去找这个人，我父亲身上有追踪器，他能帮你在最快时间内找到定位。如果还是找不到人的话，我会再通知你怎么做。你确定要救他？不过是跟他睡了一晚上，冒这么大风险，为什么？为什么？什么都要问原因。林墨呀，从小就很调戏。以徐秋的性格，不会听任何人安排，一定会去对方的场子里大闹一番。这样也好，帮派闹得越凶，警方就无暇分身。只要他不知道牧师藏在什么地方，对方就没有办法。但他对救人的事这么上心，反倒让人觉得可疑。不会还有别的目的吧？英俊哥，帮我做杯咖啡吧，今晚我可能要熬夜复习了。好。袭警可是重罪，你不希望你女儿的医药费别人去交？是骗局！告诉我是谁让你来，我也分享个秘密给你。根本没有什么交易，从一开始就是林墨的骗局。这3位是负责调查胡玉案件的警员。怎么会这么巧？又是林墨。他竟然在警方内部！什么？他竟然监禁了牧师！如果我把牧师送回去，不管什么事，医院一定会想办法保住我的。他们是来干什么的？哎，别管了，别管了，快走，快走！强哥，徐秋带人砸场子啦！他好大的胆子，敢在老子头上动土！臭家伙！他不来报信，这么大个地方，我还担心找不到呢。徐秋，别打了，
我真的不知道人藏在哪里。你是猪脑子吗？谁问你人在哪儿了？我问你老大家在哪儿。哦，他绑了我的人，我绑了他一家子，不过分吧？你做的这么绝，清河帮不会放过你的。什么清河帮？现在你们所有堂客都没了。什么？我们上当了？你是拿我们当借口搞清河帮 ？H 市有一个5连会就够了。姓徐的，我答应过让你见到我，放了我的家人。你打个电话回家就知道了。我来这里是为了陪我家宝贝，外面的事情由外面的人解决。算你有种！你到这里来干什么？我的腿这样，跑不掉的。我头发里藏了东西，帮我拿出来。啊？我？怎么拿？用嘴啊，亲爱的。你做什么？你主动凑上来诱惑我的。我？你脸红的模样真诱人呢，真想现在就把你扒光。你来就是为了羞辱我吗？怎么会呢，小姑父，我当然是来英雄救美。你也知道我是你姑父。我去解决外面的人，你砸开通风口出去，不要等我，也不要回头。你疯了！他们有枪，而且我的腿。想再见到你儿子的话，就放下过去那些阻碍你的回忆。爸爸，地下室好像有什么东西，我很害怕。默默不是从来都不害怕的吗？您能去看看吗？也许是外面的野猫跑进来了，不要怕，我去看一看。我心里清楚的知道，一切是从那一天开始改变，从我踏进地下室的那一刻开始。那个箱子是属于慧姐的，它就像潘多拉的盒子。明白自己不该去触碰，却又总是想知道里面藏着的真相到底是什么。对不起，我没法面对这些事。我们离婚吧。我们可以选择报警，也或者帮慧姐掩盖这件事，假装什么都没有发生过。可我是如此的懦弱，我只是选择了丢下妻子，独自逃离。爸爸，地下室里的东西到底是什么？是野猫。想到那个被虐待、切断双腿的男人，我就会陷入恐惧之中。那是我说谎的罪恶，来自于卑鄙胆小的内心的嚎叫。